花诗艺农来看本土诗人罗汉秀发表的新诗集《有梦上水》，收录着16年来的母语的诗集，其中嘛有收当年为前总统陈水扁所写的竞选的歌曲。这个作品唔但写出着台湾人民的心声，嘛来见证着台湾民主发展的过程。整个台湾全岛拢是花，唱出台湾的水，最。中国山。听到母语诗词的朗通，却未听甲如痴如醉。做一个台湾的作家，如果你母语啊，如果你也无母语作品吼，我感觉反省，听到内底放歌。台北新歌，哇！你这支写片啊，我歹势，是我写。佢话冇代志，拍到一片。有梦上水，希望上水。这句竞选歌词是台湾人共同的记忆。台湾诗人罗汉秀为台湾政坛写出头一首竞选歌曲，嘛写出全国人民的心声。门开开是 open the door， 门开开是 the door is open。差一条就差真济，台湾诗人小小点出台语声调变化的趣味，在场人拢一直唱。签册人是有够济，罗汉秀的台语诗集《有梦上水》，见证台湾民主的发展过程，嘛珍重本土文化的水。